就怕孩子打疫苗有副作用，但是有医师分析还是利大于弊。交给资深记者张允熙。好，美国目前疫苗最新的接种进度呢，是他们要开放6个月到5岁的小朋友来接种，台湾也考虑要跟进。而更大一点的小朋友呢，先来分析，像在莫德纳的部分哦，莫德纳呢，他们申请12到17岁的 EUA 是早在2021年的时候就申请了。不过当时啊，因为国际间的资料认为说，莫德纳它的心肌炎的发生率是比 BNT 还要大的，因此当时是遭到搁置的。后来哦，其实美国实际接种的数据并没有反映出这样的状况。而在 BNT 的部分呢，专家认为接种后出现心肌炎的状况是发生在第2剂。风险是比较高的，特别是在12到17岁的族群。又分开来说，12到15岁的发生率是100万分之46，而16到17岁的发生率稍微高一点，是100万分之75。另外，在很多人也关心5到11岁的部分，专家认为呢，他接种后发生心肌炎的状况呢，并没有比背景值增加。换言之，他们认为这个族群发生率风险是比较低的。另外呢，美国的儿童接种2剂 BNT 的数据哦，5到11岁是30%，12到17岁是60%，看起来都不算是太高。主要原因外界分析可能是当地很多人都已经染疫过了，他们觉得没有必要再去打疫苗。而台湾呢，专家认为是利大于弊的。前台大医师林世璧他就说啊，因为国内似乎脑炎的发生率是多出了1/1000，所以提醒家长可以让小朋友来接种，来预防脑炎的发生。再来就是青少年如果要避免这个心肌炎发生率的话，专家建议说可以拉长接种的间隔，也许是对于减少心肌炎的风险是有帮助的。国内将开放6个月到5岁孩童接种疫苗，最快本周召开 ACIP 会议。交给允熙。好，确实大家都很关心哦，台湾什么时候会开放6个月大以上到5岁的小朋友来接种莫德纳疫苗呢？指挥中心的医疗应变副组长卢义军哦，他有提到，他说食药署其实刚刚核准莫德纳疫苗在6个月到5岁的 EUA， 因此呢，时间上哦是比较紧迫的，预计这一周 ACIP 才会开会讨论。他也透露了，这一次 ACIP 呢会以年轻人为主，包括了6个月到5岁的小朋友是不是要来打莫德纳疫苗，还有青少年族群，现在呢有没有可能开放他们打第3剂，也就是追加剂的部分？再来第4剂哦，很多人也关心会不会开放越来越多人来接种呢？接下来 ACIP 要讨论的是2、3类的防疫人员，包括了机场的防疫人员，还有防疫旅馆的工作者来接种第4剂。很多人关心的呢，则是这个次单位蛋白的疫苗，国际间的 Novavax 哦，有在台湾获得 EUA 了，接下来也要进口到台湾来，什么时候能够打？罗义军提到说，其实 ACIP 要讨论的东西非常的多，因此呢 ，Novavax 可能会在7月的时候来讨论。他也有提到说啊 ，Novavax 在台湾拿到的 EUA 呢是针对第1剂跟第2剂的，而目前呢，台湾打1、2剂的人很多了，可能打第3剂吗？这个部分也是要由专家来讨论后决定。康复民众持续咳不停，医师提醒了，可能要2到3个月才会好。交给允熙。好，随着国内确诊的人越来越多哦，事实上很多人在居隔康复之后呢，还留下了长新冠的症状，有哪些呢？其中最多人的就是咳嗽了。医生说啊，咳嗽可能需要的时间比较长哦，大概要2到3个月才会康复。另外，包括有些人感觉比较疲倦啊，医生也认为要3个月的时间。再来，像是嗅觉异常，时间比较短，大概是1个月。再来，很多人也是觉得很困扰的，就是记忆力了，记忆力要恢复，医生也认为可能需要几周到几个月的时间。先来提最多人感到困扰的咳嗽哦，医生认为久咳真的是需要积极处理的，因为呢，咳嗽可能会影响睡眠，晚上也在咳，睡不好就可能让免疫力下降了。另外，一直咳哦，也可能让呼吸道的黏膜破皮，进而呢会出现像是咳出血丝啊，或是血痰的状况。医生也提醒了，这要特别注意的是伤口有没有可能2次感染。再来则是观感的问题了，因为啊很多人已经康复了，他还一直咳，有一些陌生人哦或是亲友难免会觉得比较恐慌，社会观感不佳。
再来，另一个要提醒的则是缺氧了。医生也说，缺氧有3个警讯。第一个，如果是你用血氧机侦测，发现你的血氧浓度是低于95%的话，这个是要赶紧去就医的。另外，如果出现了像是嘴唇发紫、指甲发青，也代表是缺氧的症状。最后一个呢，则是讲话如果有上气不接下气的情形，医生提醒这也可能是缺氧，提醒民众要提高警觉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